的员工在办公室每次听到人好像发出声音，上班感觉很不舒服，在楼梯口好像听到有人和他说话，要不要念经给办公室？要啊。还是念小房子？要啊，要给他念的。要念多少张给小房子给办公室？17张。17张啊，17张他是给房子的要经者，还是给办公室的要经者？给办公室的要经者啊。办公室啊，在家里抄还是在办公室抄？办公室有佛台嘛最好，如果办公室没有佛台，就在家里烧。